《格林多前书》第三章。所以，弟兄们，我从前对你们说话，还不能把你们当作属神的人，只能当作属血肉的人，当作在基督内的婴孩。我给你们喝的是奶，并非饭食，因为那时你们还不能吃，就是如今你们还是不能，因为你们还是属血肉的人。你们中既有嫉妒和纷争，你们岂不还是属血肉的人，按照俗人的样子行事吗？这人说，我属保禄，那人说，我属阿波罗，这样你们岂不成了俗人吗？其实阿波罗算什么，保禄算什么，不过只是仆役，使你们获得信仰，每人照主所指派的而工作。我栽种，阿波罗浇灌，然而使之生长的却是天主。可见栽种的不算什么，浇灌的也不算什么，只在那使之生长的天主。所以栽种的和浇灌的原是一事，不过个人将要按自己的劳苦领受自己的赏报。我们原是天主的助手，你们是天主的庄田，是天主的建筑物。按照天主所赐给我的恩宠，我好像一个精明的建筑师，奠立了根基，其他的人在上面建筑。但是个人应该注意怎样在上面建筑，因为除已奠立了的根基，即耶稣基督外，任何人不能再奠立别的根基。人可用金、银、宝石、木、草、禾秸在这根基上建筑，但个人的工程将来总必显露出来，因为主的日子要把它揭露出来。原来主的日子要在火中出现，这火要试验个人的工程怎样。在那根基上所建筑的工程若存得住，他必要获得赏报，但谁的工程若被焚毁了，他就要受到损失。他自己固然可得救，可是仍像从火中经过的一样。你们不知道，你们是天主的宫殿，天主圣神住在你们内吗？谁若毁坏天主的宫殿，天主必要毁坏他，因为天主的宫殿是圣的，这宫殿就是你们。谁也不要自欺，你们中若有人在今世自以为是有智慧的人，该变为一个愚妄的人，未成一个有智慧的人。因为这世界的智慧在天主前原是愚妄。经上记载说，他以智者的计谋捕捉智者，又说上主认透智者的思念，原来都是虚幻。所以谁也不可拿人来夸口，因为一切都是你们的，无论是保禄，或是阿波罗，或是客房，或是世界，或是生命，或是死亡，或是现在，或是将来，一切都是你们的，你们却是基督的，而基督是天主的。